你今仔要离开，我也是，我唔是后悔，接受落在你的手中，你今仔日。
你来阮命运传送，我到即晚都拢还袂看到你的庐山真面目，你敢袂当让我看你一眼呢？卖讲一眼，眼界我嘛好你看，看一个一眼，我要你看一世人。既然甲阿母已经熟识，后摆路头无买你甲我无熟识嘛，太过可惜。我从来不见面让人看，既然咱是夫妻，我就破例一摆，让你看我一个庐山真面目。我足可惜，可惜啥呢？前东的头路你唔去做，你既然是一个大十股工手工匠，你是歹命歹相。今仔日你对我所做的一切，一世人我将军绝对袂原谅你，而且我会更加怨恨你。是啥船报啥船？什么人王叔王叔不去做？什么人不做好也难听？什么人环境最抗对了？嘛是环境造成的。不然我一世人的命运，无参照你千金小姐，直接白云山庄要去逍遥自在，享受烟火，还是高水水价共款？唔知天开的外国，我伫咧做船，我嘛就爱拼死拼死。好。你把我消得到这么歹去，说我不重用的查某仔，我比比我消你不要紧。你既然敢把我消得我无影响，我即阵就要回来。啊，哪唔惊？哪唔惊？哎，真系，较要惊小物件，也是搁对恋恋不舍，你照顾。最后过你一摆机会。再相公再忙，如果你要是接受我，我就对好你，未来过户你，你给我一个机会干吗？无可能，你莫做梦哦！我即马看到你，我不能吃你的肉，啃你的骨，我一世人都无心会看到你阿娘，你走，你走啊！你分我的骨，分我的血。小坤，你当作你是咧高贵先生？李小坤啊，人讲见小生相片，是啥物理由？当作你是咧高尚，你真歹运啊！你今日即摆入面，怎样甲你欺负的？若是恁大阿狗叫王，我袂来操打你的身躯。坦白甲你讲一句，就是我拄则参像一个高官，嘴大，你参像一个工匠。这个家里头，你边个客过一边哦，吃吃甘蔗无吸灰，但是我拄只是咧不多呀。路边摊啊，我吸一碗，吃吃尻川包包我来我做，当作你没有做事。老边人都会气死人啦。好，你敢不肯接受？你能有嘞？小鬼。太平山等，只要你找到我一家，有想要回心转意，我太平山大门推门门，随时等你。
采花香，花香采了我花香采了我目屎。